的作用通常在猎食前及猎捕后，狼会用狼号来聚集其狼群。狼号也用来传达警告，在风暴中或不熟悉的地区，也用于找出其他狼的位置和远距离沟通。狼群会合作以及策略性猎捕猎物，在接近猎物时会先隐蔽自己，然后试图打散群体，或设法隔离出落单的个体。灰狼在欧亚与美洲都会碰上棕熊，棕熊除了母熊带小熊的情况，一般是独自行动。